以为打鼾只是睡得香吗？根据台湾睡眠医学学会首度公布调查结果，发现全台49.6%的人有打鼾问题，更有14%的民众曾在开车或骑车时差点睡着，显示睡眠问题及缺氧造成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不仅影响健康，更已成为公共安全隐忧。打鼾跟呼吸中止其实还是两个不一样的事件，但是大部分有呼吸中止的人，超过将近一半的人会打鼾，主要影响目前证实最多的应该是脑血管、心血管的相关的问题，它会增加高血压、心律不整、心脏衰竭，甚至于中风的风险。那除此之外呢，有些人还是会影响到我们脑部的血管，可能会造成我们一些退化或者失智的风险增加。那还有一些是会造成我们新陈代谢的影响。睡眠呼吸中止症跟打鼾其实是一个相当普遍的一个问题。49.6%的人口，接近一半的人其实都有受到打鼾的困扰，这是远远高于我们原本的预期。那它不只是影响夜间的睡眠，也影响白天的精神，也会影响到家人，甚至造成大众行车的一些安全。所以及早的诊断，及早的来治疗。职能治疗师大陈老师每小时呼吸中止次数高达48次，经过治疗后不仅不再经常头痛，也给自己和另一半一个健康的睡眠环境。让我很担心的事情是，我每一个晚上其实正在经历一个极度大脑缺氧的状态。我觉得最大的改变应该是说，我家现在变超安静的，我现在也精神比较好，而且早上头也比较不会痛，甚至是我太太现在的睡眠品质，不要觉得打呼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，说不定这其实你的身体正在求救的状况。CNews 汇流新闻网台北采访报道。